在这次国际桥牌社这个剧里头，我扮演的是陈木宽这个角色，他是一个从立法委员转战台北市长的一个角色。这个戏有一个特别的地方，就是他是借着政治的一个壳子，跟当时的时空环境，主要讲的还是偏向社会跟人的生活当中。有一场戏是跟一个黄妈妈，那就是他的儿子在军中就是没有任何的理由就暴毙这样。剧中真的邀请到这个黄妈妈来演，拍摄的过程当中其实蛮心疼，也带着一些心酸。我们演戏用的是假的感情来演真的世界，但是他是用真的感情在演真的状态。我在演的过程当中必须要抑制眼泪，反而是不能太被他的说的内容感动。这次很谢谢 L 杂志的采访，入行二十几年终于来到这个时尚的领域了。我觉得国际桥牌社这个戏，希望大家不要带着政治的眼睛来看，我希望大家用一个愉悦的心情看这出戏，然后找到一个你能够享受，你会开开心心的接受这出戏所要传达的意念。